但是这一直也都是大家的猜测而已，向太也从未明说过。而在这其中，向佐约了自己的一些好兄弟到家中聚餐，向太亲自下厨招待，也是相当的热情了。在大家吃饭聊天的过程中，突然聊到了向佐的初恋，竟然是他好朋友的妹妹，暗恋很久了，他的好朋友都不知道。因为害怕对方看不上自己，向佐出国留学，还在1年内疯狂减肥，结果等自己减肥成功后，对方也有男朋友了，而且还一直好到了现在。没想到了以向佐的身世，感情方面也受过这样的挫折啊。然后向太就问向佐相过亲没有，向佐表示没有，然后向太就突然来了句那个郭碧婷蛮漂亮的。在这个时间突然说这句话，这暗示已经太明显不过了。而向佐听到这句话后，也是疯狂的埋头咳嗽，有些害羞啊。而向太还马上将自己的手机拿了过来，翻出了郭碧婷的照片给向佐的朋友看，还说漂亮啊，漂亮。同时还介绍说郭碧婷有1/4的美国血统。向太能随手就搬出郭碧婷的照片，看来平时就很注意了啊。向太还偏向一边的向佐说了句不错哦，而向佐也是笑得十分羞涩，弱弱的说了句没有。而在单独采访的时候，向佐也表示在自己的计划中是有结婚生孩子这件事情的，也就是说向佐自己也是想结婚的，只是一直没有找到合适的人而已。而说到自己对女生的要求时，他说了3点，一是长头发的，二是孝顺的，三是能好好管理家庭的。大家有没有发现向佐提到的这3条，郭碧婷完全符合啊？通过这个节目，我们就可看出郭碧婷对父亲十分关系，都说女儿是父亲的小棉袄吗？而作为一个能自己拿着扳手去卸车轮胎的女子来说，管理好家庭似乎也不在话下。35岁，无论是对男人还是女人，都是一个早就到了结婚的年龄了。我们都知道，过了35岁生孩子就已经是高龄产妇了。无论从哪方面看，似乎向佐和郭碧婷都是蛮般配的呢。但是感情这种事情，只有当时双方才清，